这对美国的音箱线，这对线的线芯不算很粗，但它的材料不错，用的应该是无烟铜。这个线看起来应该属于90年代的线，它也有它的标，但是这个标是暗标，很难看得出来。这个线的声音声底很干净，声音悦耳，爽朗的声音。开声3秒钟都可以明显感受到这对线它的声音很有个性，声音很毒。大家听下这个声音，觉得它会值多少钱？今天我就用它来对比一对英国的音箱线。这对英国的音箱线也是我比较喜欢的一对线，一直用它来试音。它的声音很温暖、圆润、宽松的声音。这两对线的声音的风格都很有个性。我们试听下，看下大家会喜欢哪种声音多一点。我们接起来，开播。让晚风轻轻吹送了落霞，我已习惯每个傍晚去想他，在远方的他，此刻可知道，这段情在我心始终记挂。在这半山那天，我知快将要别离，没说话。望向他，却聽到他說不要相約，縱使分隔相愛，不會害怕。遙遙萬里，心聲有否偏差？正是讓這愛試出真與假。遙遠的他，彷彿這風聲跟我話，熱情若冇變，哪管它滄桑變化。讓晚風輕輕吹送了落霞，我已習慣每個傍晚去想他，在遠方的他，此刻可知道，這段情在我心始終記掛。在這半山那天，我知快將要別離，沒說話。望向他，卻聽到他說不要相約，縱使分隔相愛，不會害怕。遙遙萬里，心聲有否偏差？正是讓這愛試出真與假。遙遠的他，彷彿這風聲跟我話，